知名的连锁寿司店六月才有顾客把宠物蜥蜴放在酱料碟，那最近又有民众呢把槟榔放在转盘上，引起网友的挞伐。详细状况，连线记者替我们报道。 黑衣男子用餐到一半，突然将一整包槟榔放在寿司转盘上，整盘槟榔就这样直接被输送带给运走。一旁的友人不仅没有制止，还录下过程，po上 TikTok 吸引流量，内文中更写到槟榔应该比寿司贵，似乎对自己的行径相当满意。影片曝光后，立刻引发大批网友的愤怒指责，认为男子这样的行为相当不卫生，同时也希望店家能对两人提出告诉，以保障其他消费者的权益。而其实这件连锁寿司店已经不 是第一次闹上新闻版面。今年六月，就曾经有一名女大生带着宠物手工前往用餐时，竟然将小动物放在店家提供的酱油碟上，还 po 上 IG 炫耀，引发网友挞伐。还有许多民众表示不敢再去吃。店家当时紧急发出声明，强调各分店已经加强消毒，后续也会对女子采取法律行动。如今寿司店的食安管理问题再现，业者对此则是还没有回应。